首先我要谢谢主办单位对鸿海公司整体的努力上的一个肯定。在今年我们鸿海公司，在整体的 ESG 方面呢，主要的，我想一个主要最大的一个特点，就是有关于 BNT 的这个疫苗，跟其他的相关的一些公司或机构团体，我们共同把这个 BNT 疫苗赶快带入到台湾，让整体的社会能够获益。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。那后续鸿海公司也会借由更多的一些的文字、影音等方面，能够分享到社群媒体上面来跟大家一起来共享。同时，鸿海公司也会更加的努力在 ESG 方面的一些的工作。目前鸿海公司在 ESG 上面的话，我们还是秉持着 EPS 加 ESG 这样的一个营运的方程式，获利营运方程式。那由这样的一个东西里面呢，我们发展出除了传统的一些的工业以外，我们同时也会加速的在于节能减碳的绿能的这些布置，甚至包含到电动车的这个整个系统的建制上面，我想能够对 ESG 方面有更多的一些贡献。